好，来看连线消息，现在蓝白合很有可能会破局，传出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已经评估好跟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合作的三大方案。好，对此呢，郭台铭办公室发言人黄世修有最新回应，我们连线记者林佳倩，佳倩请说。好，卢观众，民众党主席柯文哲除了持续与国民党协商蓝白合之外，现在呢也是持续跟鸿海创办人郭台铭这边持续的招手。那传出呢，他们现在办公室呢已经定出了尊郭的三套方案，也就是该怎么跟郭台铭合作，他们有三个对策。那其中呢就包含说，柯文哲担任总统候选人，那不过郭台铭呢则是担任副手或是推荐不分区立委候选人这样的一个角色。那另外一个方案呢，就是寻这个张忠谋担任 iPad 特使这样的一个模式，邀请郭董担任有实质影响力角色这样的合作方式。那郭台铭阵营会接受吗？带你来听发言人黄世修最新的回应。郭董不用挂这个 title 啊，他现在在国际上的人脉就已经远超过 iPad 特使的地位了啊。我现在看到周刊有爆出说有柯营的人士哦提出柯郭合的三个方案，那据我理解呢，这个应该是柯主席身边的人的其中一个建议的版本哦，包括像是柯郭配，或者是郭董推荐副手啊，包括是郭董担任特使，又或者是像四年前郭董来推荐不分区的名单等等的啊。那这个部分我认为还是郭董跟柯主席两位大人就是顺其自然的慢慢谈。当然我知道身边的人都非常的焦急，尤其在野的民众有各种不同的版本，各种不同的建议。我相信郭董跟柯主席两位大人应该也都看到了，他们也都会纳入参考。可是呢，两个人的合作一定要是真心诚意的，不要预设任何立场，而且两个人的慢慢谈，总有一天会顺其自然，水到渠成。而可以听到呢，黄世修是强调，如果是特使模式这样的一个实质影响力角色的话，郭台铭其实现在就有本事可以出任了。不过呢，他也是再一次强调说，其实郭台铭跟柯文哲的联系非常的频繁。那周刊呢也特别爆料了，就说呢，其实他们在10月7号、10月17号以及19号就见过面。那并且呢，柯文哲呢也跟郭台铭的副手赖佩霞也见面过了。那郭办呢是再次强调说，两个人呢是相谈甚欢，也再一次强调说，双方其实合作的空间不设限，也不设下这个时间的门槛，都是持开放性的态度。以上为你掌握到现场最新情况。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